面16萬幾排一個柏金主播，我的天啊！我哋都好強嘅對手啊！如果呢場我哋贏咗嘅話，犀利咯！我哋零蛋嘅可唔可以破零啊？我哋遇到一個好強嘅對手啊！遇到一個好強嘅對手，對面柏金啊！我哋咧唔可以咧太輕鬆啊！我哋零雞蛋嘅，我哋可唔可以破零啊？我哋零雞蛋嘅可以破零嗎？我哋唔包贏噶，唔包贏噶，對面好犀利啊！對面柏金啊！我哋零雞蛋可以破零嗎？我哋呼叫零雞蛋個牌仔。如果你仲係你仲係零雞蛋，可以唔可以破個零啊？我好緊張啊！我唔知你哋緊唔緊張，反正我好緊張。對面16萬幾粉絲啦，柏金啦。如果我哋贏咗佢嘅話，哇！我覺得我直播間咧好有希望啊！好緊張啊！有冇錄屏啊，妹頭？多謝13樓，謝謝我的哥，多謝我哋妹頭用咗2個號，多謝妹頭，多謝我哋改音改食哥哥，多謝大家日久生情係嘛？Hello， 八子。哇，我的天啊！你这个大主播太猛了，吓死手他了。不是，你们大主播我们不能轻敌啊，你知道吗？哪大主播呀，拉主播，10几万粉丝还铂金，我们真的不敢轻敌啊，不敢轻敌啊。我小拉拉，我们用了洪荒之力，洪荒之力。啊，你们家也太猛了，贼拉猛，给人家按到地上打。我也唱首歌好吧，我唱歌 ，OK， 我也唱首歌好吧，我唱歌不咋好听，没关系，就是娱乐，反正你16万粉丝，我觉得你没有粉丝量一点用都没有，粉丝数量，哇，我看着你就很舒服，你真的很好看，这是这种美人。你是古裝、現代裝都可以。誰不渴望有人疼？多謝13啦。誰不渴望有人寵？太對啦。我也曾被人捧在掌心之中，可如今只剩孤獨相守。誰願意承受心疼？多謝我哋妹頭，多謝我哋13啦。誰願意眼淚洶湧？可惜你只陪了我一程，我卻要念你一生。你像風來了又走，我的心滿了又空。明明我們也曾擁入懷抱之中，可最後只剩一句保重。你像風來了又走，我的夢醒了又空。離開你後的我，餘生何去何從？再難對誰心之所動。辛苦啦！玩得開心13姨啊！我看着你真的很舒服，你看，我覺得時裝、古裝你都好看，你真的很美。沒有，你也很優秀，太厲害了！謝謝啊！你們家我有空來找你學習，拜拜，拜拜，拜拜。產後上來被1萬多票吹。哎呀，對面真係好優秀啊！咪見唔見啊？佢個樣本身就好靚，無論古裝咧定係